三伏天对不少支气管哮喘朋友来说是个闯关季，有花草、花粉、闷热潮湿、气压波动等等，这些都容易把哮喘勾出来。今天提醒您记住3点，安稳过夏天。第一，躲开高温高湿，天又热又潮，身体容易脱水，气道里的痰液也会变稠变多，这都可能诱发支气管哮喘出现急性发作。所以尽量别在闷热环境里待着，尤其避开正午高温时段出门活动。第二，夏天离不开空调，但是它的滤网可能是细菌、霉菌的窝，这对哮喘患者很不友好。记得定期清洗滤网，同时每天开窗通通风，保证屋里空气干净清爽。第三，管好入口关。夏天瓜果蔬菜很多，多吃点维生素含量高的，像柠檬啊、草莓啊、橙子啊、西红柿啊这些蔬菜瓜果。相反，像辣椒啊、芥末呀、浓咖啡啊这些刺激性的，尽量少吃，因为它们容易惹恼你的气管，导致支气管哮喘急性发作。环境、饮食都注意了，再加上规律用药和有一个好的心情，就能把支气管哮喘控制得更加稳当，舒舒服服过夏天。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了解更多护肺知识。